嗨，这里是 Dimi Studio。那我们今天要来维修一把非常经典，而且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半音阶口琴。那这把口琴是由 Hohner 出产的16孔半音阶，叫做 Super 64X。它是旧款的型号，现在已经停产了，买不到了。那也是我小时候非常梦寐以求的一款琴，非常帅的一把琴。好，那给大家先看一下按键的部分。这个按键目前看起来还 OK 那有一些正常的消耗。那吹嘴的部分它已经开始调度了所以你会看到它原本应该是金色的，然后它现在会有点灰灰的。好，那琴身的部分看起来还 OK， 但是它的装这个螺母的地方不知道为什么它有点变形所以我暂时先把它塞在另外一个地方。好，那它的编号是1号那个琴身的部分有分1号跟2号，那它现在用的是1号的琴身，会写在这个地方。好，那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个人觉得问题最大的地方因为我还没开始检修，但是用看的觉得问题最大的地方就是这一块簧板它把原厂的 Hohner 胶片撕掉，然后换成Suzuki 的胶片。那Suzuki 的胶片呢，它跟 Hohner 胶片有一点不一样，它是白色的那肉眼可见，它在粘贴胶片的技术上是有问题的。第一个是我们之前频道有提過很多次，在粘贴胶片的时候，胶水绝对不能用太多，因为它会溢出去，会造成簧板跟琴身之间这个隔的地方，它会沾黏到这个胶水，所以你放上去的时候，它的密合度会不够，会造成你的口琴漏气。那再来是一般 Hohner 的口琴它用的是铆钉形式在钉簧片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这边有一颗铆钉那它钉上去，它钉到这个簧板上之后，铆钉会穿过那个簧板，会到达另外一面。那 Suzuki 的胶片它是全平的胶片，所以如果你直接贴到那个簧板上，它会在一些你无法预期的地方翘起来，就会造成你在吹奏的时候会有一些杂音，然后粘贴也不够稳固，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粘贴的时候，它是有一些地方它是没有沾到胶水的我不知道这样大家能不能看得出来它是没有沾到胶水的。好，那等一下我想要把这些胶片全部撕掉，然后再进行第2层的处理那简单来说明一下这把琴，这把琴是琴友寄送给我，请我帮忙他解决就是漏气的问题。那他的琴他也觉得不太好吹，那他是从几年前在一家口琴的商店买到这一把2手的口琴。那商店的老板也跟他说有检修过，那也可以提供后续的保养，所以他决定了买这一把琴。那买回来之后，经过使用，他发现它有一些问题，所以他就在频道上面看到我有蛮多维修口琴的经验，他就把这把琴寄送给我，然后请我帮他找出问题，然后跟他报价，然后再进行后续的维修。那时候我也跟他说，这把琴在我的经验里面其实不太有什么大问题。那它的这把琴它也是比较新的簧片所以大家可以在这里看得到在你的簧板上的角落可以看得到有带 X 的就是它写 X， 然后再一个数字编号这个是比较新版的簧片。那在我的经验里面，新版簧片它的气密度跟它的精度是比较高的所以理论上它应该是要不难吹但是在我拆这把口琴之前，我也发现同样问题，就是它在某些地方很漏气所以我拆开来就看到它在粘贴胶片是很大的问题，而且它是明显有被就是琴身的地方是有压到的所以它在某些奇怪的点上会有漏气。好，那等一下在处理这把琴之前，我想要先把胶片全部移除，然后再对铆钉的地方做打磨，然后之后拿去刷洗，那重新贴胶片之后，再把它装起来，再做
下一层的检修，看有没有任何的问题。好，那我们就开始动手来做哈。这个胶片移除啊，其实并不是太难的事情哦。那我通常会习惯就是先把它全部撕掉，好，撕掉之后再来做第二层，就是把上面的胶水刮掉哈，因为我觉得这样是比较顺手的。好，那我们就继续来处理哦。这个胶片呢，其实看起来是蛮新的哈，所以我觉得有点可惜哦，就是你拿一个很新的胶片，然后你在粘贴上的技术不够好哦，就会造成很多问题，那这胶片也就浪费掉了，就不能用，就浪费掉了。好，所以我们现在把第一层这个胶片撕掉之后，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哦，所以你可以看到有吃到胶水的，大概就是这个位置哦，就是现在留着哦，上面有白白的地方哦，这个等一下我要把它继续把它刮除。好，刮除给大家看哦。那等一下第二片我再慢慢的处理。好，我们来刮除一下这个上面的胶水。哦，这个胶水在除胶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哦，因为它尽量不要去伤到簧片哦。有时候不小心自己在刮的时候就会不小心折到簧片哈。那对于一般琴友来说，如果簧片有损耗的话是比较麻烦的哦。那如果我自己在弄的话，因为我有很多的料件可以换哦，所以我比较不担心这个问题哦。但是我们还是要小心一点。好，快速的刮除其中一面给大家看哦，看一下刮除的效果是如何。好，我们刮除的重点哦，就是要让这个上面的胶水尽量是平整的哈，那我们等一下在做打磨的时候才不会有问题。那平整的这个胶水在粘贴新的胶片的时候，也不会有不服帖的状况。因为它这个在粘贴的时候，它没有做打磨，所以看得出来它的这个粘的方式是蛮浮的哈，就是会有一些空隙在。好，那我快速的刮了胶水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长相。好，给大家看一下刮除胶水之后的长相。好，那其他我到时候再慢慢的来处理哈，在这地方好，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这个胶水刮掉之后，它就会有铆钉好露出来。那这个铆钉它其实是会有一点微凸的状况。OK， 好，那我们记录先到这边，我们接下来要重复一样的步骤，我就不拍了。接下来的步骤，我们就是要把上面凸出来铆钉的部分，然后把它用电动的雕刻笔，把它铲平。那如果你一般用的这种装电池的哈，它的力道会有一点不足，它可以用，但是它需要比较久的时间，所以我会推荐大家去买一支这种接电的电动雕刻笔，去铲平这个铆钉的部分。好，那我们就一样施工一小段哈。好，给大家看一下。好，所以你看到上面哦铆钉的地方哈，我有打磨过哦，所以它有一个圆圆的点哦，它是会有点微微的凹进去的哈，就不会粘贴胶片的时候在铆钉的地方凸起来，你胶片盖上去胶片会浮动哦，它会有些地方会比较翘，有些地方会凹进去，所以这个蛮重要的。好，那接下来我一样会继续把整个簧板的这个铆钉全部打磨过，我们再做下一个步骤。我刚把这个所有的零件都拿去刷洗过了，那肉眼看一下这个状况，我觉得 OK 哦，它的簧板部分它感觉是蛮新的，状况还 OK。然后比较大的问题是在于它的吹嘴，它的吹嘴系统里面垫片的部分其实是有一些生锈的。那等一下我打磨过试试看滑顺度行不行。那按键的话看起来还可以，但是有小部分的锈点，一点点。那吹嘴的内侧也是，就是一部分生锈。那这个我到时候一样就是试试看能不能把它除掉。那对于一般的琴友来说，就是按键的保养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
有时候你可能吹了口琴，然后你就放在那里，可能1个礼拜都不去动它，那它就会在你有口水的地方累积一些水汽啦，然后它就会容易有氧化的问题。好，那久而久之，你的按键就会越来越卡哦，而且它是不太能恢复到新的状态哦，所以我都会建议，如果你真的有一段时间没有要吹哦，就是至少你要让它风干，好，那或者是你要常清洗按键，好，那以我来说，我大概每1周哦都至少会清1次。好，那盖板的部分哦，也是这一款琴大家比较心疼的部分哦，它这个盖板上面的这个漆啊是会掉的哦，所以你会发现像这个下盖板会接触到我们牙齿的地方哦，它是有掉漆的哦，在这个地方哦，这个。或者是有时候你在拆装螺丝，你不小心螺丝起子刮到，它一横，好，它那个漆就掉了。好像这个地方它其实是有掉漆的。好，不过我觉得整体来说，这把琴的盖板部分，我觉得还是保养的蛮好的。好，那我们先放旁边，因为这暂时用不到。那接下来我要来贴这一把琴的胶片，详细的贴胶片教学，你在我的频道里面都可以看得到。那我记得上一支好像是我用 JDR 出产的这个 Luna 这把琴，来贴胶片，你可以去那边有很详细的解说。好，那我们就来进行下一个步骤。经过几天整理，我们口琴已经维修完成了。那我也条列了几个我这一次处理的项目，跟大家来详细说明一下。好，那第一个就是影片一开始讲的这个琴，它的胶片在粘贴上有很大的问题，导致它漏气，所以我把所有的胶片全部都拔掉，把上面的胶水都全部铲除，然后我去打磨凸出来的铆钉部分，那平整之后，我们在做胶片粘贴的时候才不会有问题。好，所以打磨完之后，我把簧板，然后琴身以及吹嘴的部分都拿去刷洗。好，那这个琴身呢，它是1号的琴身有人说2号的琴身会比较好，但我目前体验下来，我是觉得没什么差别。好，那这是1号的琴身，那我在高音区，它原本琴身上面有做这个风道的间隔，我把它铲掉了，我把它弄成平的，然后贴上了胶片，因为我觉得这样的气密度还是会比原本不贴，然后有这个间隔好上蛮多的。然后在琴身的吹嘴面，我有打磨过，因为它塑胶琴身就是会有一点这个变形的问题，所以我打磨过它的平顺度，它的气密度会再更好。然后整把琴我把它调整为这个 A 等于443的这个音高，有几个蛮多音不准的，所以我整把琴都调过了。然后间距我也调成一个比较适合大多数人吹奏的样子。好，那给大家看一下最后整理的结果，给大家稍微看一下，所以应该可以看得到胶片感觉已经平整蛮多的。好，然后吹嘴的地方还是一样，它是有调度的，所以它是有点退到变成银色的状况。好，那最后一个步骤，我们就把这一块非常非常经典的盖板，我们把它装回去口琴上面。好，那我们最后就来试吹一下这把琴，好，给大家听一下按键声。我现在的收音器材在我正前方，它还是有一些按键声哦。好，来试一下。好，那最后外观，整把琴的外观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一个经典琴款的外观。好，那最后我就会把这把琴清理，然后包装寄送给这个琴友，他希望他可以再用这把琴继续吹奏他喜欢的音乐。好，那这里是 Dimmy Studio， 我们下次见喽，拜拜。